来新闻大白话节目现场带来掌握到最新消息。原本在上星期五就要公布的监委人事提名案，因为黄健庭的风波所以暂缓，现在有最新的名单出炉了，所以总统府也公布了其他名单。总统府任命陈菊担任监察院院长一职，而备受争议的副院长也暂时重缺。不过监委29个人当中，似乎民进党政府是提不满，而且当中名单里头有没有一些特殊的亮点？对，其实我们都知道说，其实监委本来民进党是希望能够提好提满的，提满29个，但是现在呢，因为有两个人都退出了，包括说第一个就是黄健庭，再来陈生贤这边呢也选择退出提名了，所以现在少了两名之后呢，其实现在包括监察委员呢、监察院呢，现在确定说缺席两个之后，再看看说要去提名谁。但是其中这份名单之中，我们看到说，当然有符合社会期待，像是纪惠荣这些的人，他们也都在里面。但是呢，刚刚仔细看了名单之中，蛮多不少都是民进党的前立委们，包括说前立委的，包括叶宜津啊这些人啊，全部都列在这里面。所以说看一看看下去，说哎，怎么好像都是民进党的毕业班，全部又再回锅了。包括说以前的前台北市副市长陈景俊，我们知道陈景俊过去是谁呢？陈景俊呢，其实在阿扁时期就入阁了，那一路兜兜转转，其实他的个官运其实也没有到那么好，就是他最好时期就是在阿扁时期，之后就慢慢的往下滑了。结果本来是到了当台北市副市长，本来以为说有所发展，后来又没想到一下子又没有了，所以说他现在又确定再回锅来去担任监察委员。所以其实呢，未来会不会提满，甚至包括说这个名单当中还有什么持续可以掌握的，我们稍后也会带来掌握。再来，我们来关心到，其实现在已经进入到了所谓的海霸王时代，因为呢，现在罢免可以说是遍地开花，甚至霸皇界的发起人也 call in 了，他是说他这个社团发起人是不希望国民党来参加罢免皇界的活动，甚至他也强调说这个是民间发起的，所以他们不募款，而且甚至他们也强调说不是蓝营的色艺组织，创社团也不需要韩国瑜来同意。但接这通 call in 的就是叶元之了。对，没错，我们的国民党新北市议员叶元之他就说，蓝营本来就不应该冲低一些，应该复制性的罢免，否则会让中间选民认为是蓝绿的恶斗。我们就来比较看看现在所推出的海霸王，为什么叫海霸王呢？就是网友取的名字啊，就说到处带罢免海霸王 VS 霸韩的国家队，这到底有什么差别呢？第一个，海霸王呢，现在发起人是匿名的，因为我们怎么找都找不到说哎，到底他这现在发起人到底是谁。但是我们看到了 WeCare 的时候，有霸韩四君子，还有专门专属的发言人，并且有活动规划。那整个战术来讲的话，海霸王现在是采取且战且走啦，打游击战。但是 WeCare 是按部就班，还会懂得制造话题哦，顺照什么时机点的时候就开始打什么议题，打什么主轴，并且会跟中央政府一起联合起来全面打大作战。在自愿来讲的话呢，海霸王现在是说他拒绝募款，但是 WeCare 的话呢，是有特别设立的所谓的光复高雄霸韩行动的专案。所以等于说，包括是两个相比较之下，就可以发现说，霸韩国家队其实是非常有组织的一个战略，而且相对这个海霸王来说，其实这个结构来说就比较属于民间的发起，所以在作战上面的确都有它的落差。我们先来听一下这一段访问，是当时霸捷的发起人 call in 的画面。可是我是这么觉得啦，不希望你们下去掺这一个浑水啦，因为我家其实也是就是跟政治人物有蛮多接触的，所以我才会说社团是不希望去找你任何蓝营的去合作，我们真的是要纯粹民间发起的，我们不是要说哦去募款，还有特意组织，我们也不是你们特意组织，我发文也讲说我们创设社团不需要经过韩国瑜同意，他也不能够阻止我们创立或是罢免谁。所以其实我们要加入这个社团的时候，一般来讲你还不是这么简单可以找到要罢免黄杰的社团。对，因为我们知道说我有上网去查了一下，其实这个社团是属于秘密社团，那我们知道 WeCare 是一个公开的网站社团，会不停的行销，而且还有所谓的懒人包啊，还可以去下载下图啦，还跟你讲说哎，现在去哪边联署了，所以他们其实非常非常的低调。但是为什么现在高雄的民众这么想要罢免黄杰呢？其实最主要原因是在于说黄杰呢日前的时候他曾经呛什么，呛说凤字没那么好写，
所以再度挑衅，所以让罢免行动整个动起来了。现在罢免黄杰连署呢，已经达到了2.1万份了。所以本周呢，凤山街头还会设一些连署站，预计23日的时候就会送交了中选会提出罢免案。那现在我们看出来说，凤山选民是29万人。那第一阶段的话呢，是要连署1%，所以大概是2900多人就好了。然后第二阶段的话，在2.9万人，到第三阶段说要达到7万多人，要达到7万多人。不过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门槛到底到了哪边哦。其实我们刚刚说，其实已经收集超过了2.1万份，所以已经是过了第一阶段，然后迈入到了第二阶段的连署，也就是10%。但是为了保险起见，其实罢免团体也说，他们很希望是大家可以收到3万5、3万4、3万5这些份数，基本上再去，因为要扣掉一些可能不符合规定啦，或是一些有瑕疵的部分，这样子来说会比较保险一点。但是我不知道黄杰本人是不是也开始有一些危机意识了，因为我们从他的脸书爬文，我们来看一下说，包括在罢韩前跟罢韩后，其实这个风向真的差非常多。我们先来看到罢韩前他到底是 post 哪些内容。第一个可以看到，很明显就是教大家怎么样盖这个罢免投票。还有呢，其实你可以发现到现在是属于高雄的光荣时刻，也是来宣传罢免，而且他的字也是哪些，他说这样的市长话说太满，酒喝太多，高雄的转型原地打转，造成人心不安。还有呢，其实在罢韩的一些倒数时刻，其实也疯狂的来 po 文，就是要来 push 所谓的罢韩这样子的风向的炒作，还有炒出这样子的热度。对，我们知道说，你看嘛，罢韩之前，其实黄杰每天都在4月、6月5号、6月3号、5月29号，每天都在帮忙去宣传罢韩。所以说你不说，你会以为他也是罢韩发言人一样。所以原来他的本质原来是高雄市议员啦。所以就奇怪了，为什么他之前的那么热衷在发一些那个 po 一些文，就是在罢韩的。但是选罢韩完之后呢，他现在被传说他有可能被罢免喽。所以说现在黄杰也蛮担心的。看到6月15号就说自己呢问政有感，警政问政有感，保证警察权益就是给基层最好的礼物。然后呢又说什么呢？大家都在欣赏日环食的奇景时，我和民进党立委陈娇华啦、林育凯等高雄市议员啦、林益颖啊等等人呢，共同在举行关心国土计划。对，所以是不是这股名气，其实黄杰市议员本人也感受到了呢？接下来我们要视讯连线给新北市的市议员叶元之，叶市议员你好。是，两位主持人好。好，元之哥，我想要请教一下，为什么所谓的新的罢黄杰的这个社团这样子的联盟，他想要走一个比较低调的战略，他是当中有什么样的盘算，跟有什么样希望达成的目的吗？因为他这个罢黄的活动本来就是民间自动发起的哦，他们本来在脸书上有成立一个社团，叫做罢免高雄市议员黄杰嘛，那这个社团目前已经有2.6万多人了，那他们其实行动力还蛮强的。就我所知，这一个礼拜他们就会推出3个提案人，所谓的领衔人，而且他们也会有自己的发言人。所以其实这一切都是民间自发性的活动。那因为这个活动他们本来就已经定调说是民间的，而且也不会募款，所以不希望有太多国民党的人介入其中啦，因为这样子有可能会被外界解读成说这是国民党在背后操作，就会让他们民间发动的这个正当性被模糊了。所以我前两天上个礼拜啊，我在我自己的 YT 的资源会的这个频道直播的时候，突然间那个社团的发起人就打电话进来给他，他就跟我表明这样的立场啊，就是说，我不希望你们国民党的介入太深。那我们现在自己哦，他们第一阶段提案已经人数已经到了嘛，那第二阶段他们是希望能够冲到大概3.5万到4万中间，那实际上是2.9万就达标，但他们希望冲到3.5万到4万。那目的有两个啦，一个是怕说被选委会刁难嘛，把他们的名单剔除，然后第二个是说人越多啊，到时候投票阶段动员起来、联络起来越方便啊。那他就打电话特别来表明这些。元之，不好意思，元之，我问你一件事情啊，就是现在因为罢黄的这个活动其实是民间自己发起的，但是外界都在担心说罢韩的时候是用国家队组织策略，但是如果是民间发起的话，这个效益会不会比较不够大，不太能够成功？就我而言呢，我是觉得应该要像，罢韩的时候他们采取的那一种罢免的方式，我称之为复制式的罢免啊，复制性的，就是说呢，一开始呢还是要由民间由下而上，民间的力量，但是中间呢就国民党的人可以从中协助，但是不必要一定要站到第一线。
那等到第一阶段、第二阶段过了之后啊，那我当然我觉得国民党就可以像民进党一样啊，就不用演了、啊，就可以，比如说下动员令啊，或者是全方位的去协助这些民间团体。但是我觉得起头啦，还是应该要民间团体来，那比较能够，我觉得正当性或各方面啊，就像他们罢韩一样，然后就是布置他们的做法了，可能效果来得更好。可是这个时候，可能民进党就会说：“哦，你看这是国民党输不起哦，才要发起罢免活动的。”啊，都不用管民进党讲什么了。我觉得国民党就是每次都喜欢管民进党讲什么哈。民进党自己都毫不掩饰了，像那时候民进党在罢韩，表面上说是四君子啊六君子，实际上谁不知道那个尹力就是花妈的子弟兵？谁不知道激进党在里面介入很深？谁不知道他们要罢免韩国瑜，就是希望能够让陈其迈上嘛？所以你可以看一下，现在陈其迈在竞选过程当中，他找了哪些人来帮忙？找了一堆都是那些罢韩时候的要角啊，甚至于他们也要去找那个激进党来帮忙，是激进党好像觉得不适合，他被人家讲话，所以不做嘛。但是其他的人呢、啊，都在里面协助啊，一些高雄市议员啊，像你刚刚讲的黄捷，这些人他们从来都没有在掩饰啊，所以我觉得国民党也不用管民进党讲什么，如果一直管民进党的话，国民党是什么事都不用做，我们就是要坚持自己的脚步了。那婉玲，你刚刚讲到那个黄捷啊，其实我是觉得黄捷应该被罢免还蛮开心的啦，所以你知道那个就是被人家提案啊，好像他觉得很兴奋的。所以我前上个礼拜那个罢黄的那个团体发起人打给我，他说他们本来啊第一阶段过了，还在考虑要不要送件。结果黄捷自己说放马过来，那他们就说好，不能被你看扁了啊！你要放马过来，我们就只好去提案啊。所以他们就确定要去提案，然后结果你看黄捷还故意去刺激对立，说什么哎呀不会过啦，凤山的凤啊都不知道怎么写啦哦，就是照道理来讲，一个要被罢免的人应该是越低调越好，可是你看黄捷他是话有多难听就讲多难听，好，能够多刺激就刺激多刺激，所以其实对黄捷而言呢、啊，他应该是想说制造一个对立，然后让这个气氛升温，那他自己的声量也可以提高啦。我觉得黄捷的他应该是想要走这样一个路线、啊、OK， 好，我们也谢谢这个元之哥在今天接受我们视讯连线，谢谢。其实我们从这个策略上来看的话，其实黄捷反而无意中去助长了所谓的霸黄团体的一些声浪还有声势。你有想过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吗？其实我有在思考说，为什么他没事跑去跟人家呛虾说凤字很难写啦，你们不会写啦。其实我们都知道说黄捷是怎么爆红的，第一个就是翻白眼呛韩国瑜的时候爆红嘛。所以说当韩国瑜不在高雄市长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其实黄捷他开始没有舞台了，所以他寻找自己的舞台啊，不知道说自己该怎么办。就这个时候有一群人要罢免他了，所以他又寻找他的舞台了，所以我刚刚原之讲的是说黄捷很高兴啊，应该是说太好了，有人帮我找舞台了。所以等于说他是逐光环而居就对了。对，可以知道说，因为其实他，你说他怕不怕？我觉得他多多少少还是有点怕的啦，不然为什么脸书要变这么多呢？你看看，原本都在宣誓扬霸韩啊，或者是说跟大家讲说他等一下去哪边录影哦，等一下上什么广播啦，等一下上什么直播啦，从来都没有看到说他有针对议题的东西，应该是说有啦，但是比较少针对议题的东西来做回应。但是呢，这接连几天连续发文说他有做什么什么什么事情，做哪些事情，所以说到底黄捷有没有怕呢？难道真的不怕吗？所以今天被问问题的时候，他就说尊重公民权的行使，我会做好本分的，剩下就交由凤山选民来去决定了。但是呢，现在参加罢韩的民众现在也说不想被看扁嘛，所以他们现在也严格要求大家说字要写端正，不要写简体字，免得被别人抓到把柄。对，但是相对来说其实其他人蛮乖的，我们来看到这一张海霸王的这个海报哦，其实大家可以看到黄捷基本上还是一个态度非常比较高张的状态，但其他人似乎开始好像有点点点，尽量少说话就少说话，甚至呢在自己的脸书上其实也开始默默的贴着说我到底做了哪些事，还把成绩单通通贴上来，就是似乎也有感受到危机感了吗？对，其实我们知道说海霸王这些人啊全部被点名的，但是有些
些人就稍微比较低调了，也不太敢太嚣张。但是黄捷现在态度是比较气焰嚣张的一个，所以像是新党主席郁慕明就说了，一起进入罢免的伟大年代，看看这些人的发言。王浩宇呢强调他让选区路都平了，有在做事，罢免会浪费钱。陈柏惟呢开始请小编写专业文，公布他的成绩单，又放话称他是菜鸟刚当立委，所以要给他时间学习去问政。像是黄捷啊、陈志忠、梁文杰等等啊，现在有些人态度都开始低调了。他说：“大家一起看啦，这些人是不是瞬间变了，乖很多了？”对，到底是不是乖很多的？相信大家其实眼睛都看得出来。再来，我们要来看到的是，但是大家在期待说，包括是陈其迈的竞选团队现在逐渐成型，但在独独少了之前在罢韩之前非常大声的黄捷，他竟然没有出现在名单里头，而且这个名单里头是不是还有一些蹊跷在？对，我们知道说，其实为什么没有黄捷？我觉得最主要原因是在于说，如果陈其迈真的找黄捷进来这个团队的话，恐怕就会升温这个蓝绿的对峙。所以说，陈其迈可能考量到这一点的时候，所以会跟黄捷保持一个对等距离。那比较特别就是第一个，就是看到那个总指挥余正宪了。对，余正宪这个部分，其实大家应该对他都还有印象。本身在南港展览馆这个弊案当中，他其实是因为贪污罪被判刑2年，而且他本身也是阿扁时代的人嘛。对，他也是阿扁时代时期的内政部长。当时呢，扁案里面其中一个弊案就是南港展览馆的弊案。当时呢，其实余正宪也是被列为一个关键人物的。所以余正宪其实在政坛上已经沉浮了这么多年了，这个时候又再重新回归到陈其迈团队，所以让人觉得，哎，好久不见的陈其迈，哎，好久不见的余正宪，怎么又回来了？那两个人共同的连贯性是什么？陈水扁。对，因为陈其迈又把他连结在一起了。陈其迈的爸爸是谁？陈哲南。好，我们知道说陈哲南跟阿扁关系相当密切。那你看嘛，余正宪呢，他当时也是在扁时期入这个内阁的，也是陈前总统，所以说两个人的关联性看起来就是陈水扁了。对，所以说这个名单当然也会有让大家非常多的想象空间。